中文都说卫生纸卫生纸，但是在英文里面呢，厕所用的、厨房用的、随身携带的，其实都有点不一样哦。第一个，厕所纸 toilet paper， 那很顾名思义 ，toilet 就是马桶啊 ，paper 就是纸啊，厕所用的纸就会直接叫做 toilet paper 就可以喽。那最常看到的模样呢，就是那种卷筒式的卫生纸，像是啊在旅馆啊，然后是这种公共厕所啊，看到卷筒式的，它都会叫做 toilet paper， 像是这样。噔噔Could you pass me the toilet paper, please? 可以把厕所纸递给我一下吗？第二个，面纸，我们可以说是 tissue， 我们可以讲说是 Kleenex。那 tissue 很直白，它就直接是面纸的意思。那另外一个比较有趣的就是 Kleenex。那 Kleenex 其实是舒洁这一个品牌。因为呢，在英文里面，很多时候公司做到一定的规模，大家讲到那个公司名称，他就马上觉得哦，就是那样产品了。那 Kleenex 就是一个非常实用的例子。那像是另外一个，像是 Q-tip 的英文其实是棉花棒。那为什么叫做 Q-tip 呢？那也是因为他公司的名字做到很大了，所以大家讲到 Q-tip 就说啊，那是做棉花棒的。I need a tissue to blow my nose。我需要一张面纸来擤鼻涕。第三个 napkin， 那 napkin 它就是我们的餐巾纸，餐巾纸就会叫做 napkin。那最常看到 napkin 的地方就是在餐厅，很顾名思义嘛，因为餐就餐巾啊，那餐巾餐厅里面用的纸巾就直接餐巾纸，就叫做 napkin。Oh, excuse me, could you bring us some napkins, please？ 啊，那个不好意思，可以给我们一些餐巾纸吗？第四个，厨房用纸巾。Paper towel， 那 towel 它就是毛巾的意思，你就想毛巾它就是那种浴巾啊，比较厚一点啊，啊它变成是纸做的，所以跟其他比起来，它都会再厚一点点，再粗一点点。Paper towel 它就是我们的厨房用纸巾。I usually use paper towels to pat the meat dry。我通常都是用厨房纸巾来把那些肉拍干。第五个，湿纸巾。那湿纸巾的话，我们可以叫做 wipes 或是 baby wipes。那 wipe 它这个单字呢，它可以当做动词。那动词是什么意思呢？它就是可以擦拭的意思。那所以我们把它转为名词的时候呢，可以直接用 wipes、baby wipes 都可以的。那 baby wipes 部分呢，就跟擦宝宝的屁股一样，你需要用湿纸巾一样。所以在英文里面，我们会直接讲 baby wipes、wipes 都可以通用哦。Use baby wipes to wipe down the table. 用湿纸巾把桌子擦干净。